希望他好好休息，可以的话再当我们的小孩。男童父亲哽咽不舍，一家人到奥万大郊游，竟然是悲剧收场。他还原意外过程，爸爸说，走吊桥时，他和大儿子走在前面，太太则牵着1岁半的小儿子走在后头。突然来了一阵强风，小儿子重心不稳，整个人往后跌，摔在防护网上。没想到下一秒，整个人掉到80米的桥下。风当时就是比较大，太太拉着小儿子走在后面，从头到尾并没有把他手放开。但是因为后来摇晃，然后手就真的滑掉，而且就这么刚好就那边一个洞，然后我太太直接趴在那个洞，就亲眼看着他这样掉到下面，然后撞到石头，摔到水里面。80公尺相当于26层楼，男童当场惨死。第一时间有网友质疑是家长看顾不周，任由孩子在桥上玩耍才造成遗憾。甚至有人说，明明有护栏还会摔下桥，太不寻常，怀疑是父母想诈保。一连串议论，爸爸气愤反驳：15岁以下小孩可以领保险金吗？我太太自己就做保险业，她会不知道这东西吗？我们已经很难过了，很痛苦了，不要再落井下石。下午，一家人回到男童坠落的溪床上招魂。爸爸抱着大儿子，妈妈和亲友跟在一旁。一场郊游酿出意外，家属哀戚。爸爸说，一阵强风害儿子摔倒坠桥，因为山上没有气象站，无法测出意外时的风速。男童的死因是意外还是人为，检方还在厘清。